上次自制马苏里拉超能辣搅拌均匀，家里面有这些的可以试试用唇稍微的把它整一下形，让它变得表面更光滑。加入沙拉酱、海苔，搅拌均匀，把中间的芝士煎到，加一点白糖拌匀，每一口咬下去都特别的满足。我发现我的粉丝都好爱自己的女朋友的木瓜炖奶，没有男朋友清水木瓜食材炖的，像我这样把它卷起来的香气完全的融合进了淋上蛋液，加入把蟹柳盖在米饭上，沙的蟹柳搭配着米饭，快做给你爱。今天这个你吃三碗也不会胖哦。减脂表面焦香的排骨加入平骨，焖排骨的汤汁也不要浪费，一起倒进去，盖上盖子，记得加。最后撒点枸杞，秃头女孩的救星，放上灵魂泡菜。